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因为断考在图书馆 K 书 K 了2个礼拜，然后成绩考也不怎么样的刷蛋，考试终于结束了。接下来迎来就是大家都期待的寒假喽。今天拍这部片是想要补之前拍片的进度，超多粉丝都在催我为什么不拍片。经过我们讨论之后，决定每个礼拜天拍办案家生存的直播。相信很多直播的人啊，弄一些音效，一定有些人没有看到。今天是要跟大家说为什么直播的时候订阅会没有音效咯。我透过读书闲暇的时间，在那边找订阅通知一些资料，结果我什么都没找到。然后我打开我的创造者工作室，看我那不怎么多、让人想哭的订阅数的时候，发现订阅数真的超少的，还没有，不是说这个，下方有一串字，下面写着这边只会显示公开分享订阅内容的订阅者，订阅您的频道的订阅者。若将订阅内容设置为私人状态，他们的资料就不会列在这里。点开了解详情的时候，看到了一个关键的句话：如果订阅者将订阅内容设为不公开，他的账号就不会列在订阅者清单上。我的订阅音效是依照仪表板上的人去依序去执行的，而仪表板上的人跟创造者工作室的人大致上是相同的，有些是他们没有拍片，所以不会显示在创造者工作室上，所以仪表板大致是依据创造者工作室的订阅列表来执行。哇，是念口令吗？所以你只要点开你的头像下方设定，然后在账号设定下方，你就会看到隐私权，点开它，然后往下滑会有3个选项，第3个你只要打勾勾就不会收到了通知，所以你只要点开，你只要把那个勾勾取消掉，你就会看到订阅通知咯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，并且订阅我，并且按旁边的小铃铛。希望你们找更多的人来办安甲，我们一起也不知道要干嘛，反正你们说什么我们就做什么。那我们星期天就不见不散喽。好，拜拜。